实一点，别让它掉出来了，这不肯定很严实吧？啊，这全掉出来了，这红豆一点也不好用，还不如把这个全部放到我兜里呢。哎呀，洋洋，这个不是什么红豆，这个呢是妈妈买的新年磁吸冰鲜贴的外包装，你看啊，磁吸贴，哇塞，妈妈这每个冰鲜贴都好漂亮呀，好可爱，还红红火火的呢。那当然了，它这每一个呢都是带磁力的，你看这样贴上去就可以了。那现在把这些全部都贴上来，你看全部贴上去了，磁力呢都特别好。你看妈妈这样甩呢，它都是甩不掉的。哇塞，真的这么厉害呀！不错不错，那贴冰箱上一定很好看吧？我很喜欢。当然了，啊对了，洋洋，你刚刚把鸭子下装兜里了是吧？装兜里容易掉，你来给妈妈，妈妈帮你保管掉。哎呀，不用了妈妈，我自己能保管，丢不了。能丢能丢，你给妈妈。